好了。帅不？就这啊？我来教你做最像鸟的纸飞机。如果你想拥有一架，跟着我一起来做。沿这个边往上折，另一面也是一样，这两个点折起来，翻过来和下面的重合，这里往上折，另一面也是一样，打开往下折，和下面重合，两边折过来，这是一条直线，沿这条线往上翻折，翻过来脚往下折，中线对折，折出翅膀，最后下面这里立起来，这样就好啦，飞起来像鸟一样。